最近这3天，南投埔里发生2件死亡车祸，一件是乌多摆的骑士直接倒滑去互冲红灯的同行机车撞到，另外一件那像是骑乌多摆的人冲红灯，结果去互车撞到。警方表示，这2项事故拢无人接手，拢是因为无遵守交通号志，才会造成意外。机车骑到路口，想要直接倒滑，向互对向直行的大型重机直接撞到，双风浪车同时飞出去。南投县埔里镇信义西安路口15尾晚6点半发生死亡车祸，33岁姓刘骑士无遵守号志，甲2段小倒换，和14岁大型重机骑士姓杨的15人弄红灯弄飞，地点就伫消防分队头前50公尺，马上冲出来救人，姓刘15人当场无生命现象，送医急救救无回来。往雾社方向的对向车道的路上，然后我们人都赶快。所有通就赶快都冲过去，然后也不用等到民众报案，我们就赶快过去，然后发现有一名重伤已经意识不清，然后发现他呈现就是没有呼吸、没有脉搏，就是随到院前心肺功能停止。埔里最近还有另外一个死亡车祸，56岁姓齐的送报员，12透早6点外经过中正路978巷仔口，骑士弄红灯，互直行姓王驾驶的车撞到，姓齐的15人当场失去生命现象，送医也救无回来。这2起事故都发生在设有交通号志的路口，初步调查显示，都与驾驶人疑似未注意号志指示有关。埔里分局呼吁民众务必遵守交通规则。南投警方将对2件车祸驾驶酒测拢无酒精反应，最后造成2死2伤，初步检判当地拢有交通号志，详细原因爱搁调查。呼吁民众遵守交通规则，千万唔通贪图一时方便造成悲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